您还记得吗？上次我跟您说的那个拿走我箱子的人，6416，密码男。看看我老妈这记忆力，学校啊让您退休啊，算是可惜喽。对你来说呀，这个男人不讨厌，但是没有什么特殊的感觉，对不对啊？智慧，我要是到了您这个年龄啊，能有您一半这么智慧就不错喽。这个密码男啊，多大年纪了？不会也是退休了吧？哎，是不是他约你一块上山背水啊？哎，我说老妈，您怎么比我们审案子还细呢？不会又是巧遇？让您说着了，就是巧遇。夏青啊，你写小说呢？这么大年纪的人你都考虑？拜托老妈，上山背水的都是退了休的老年人吗？年轻人也可以上山背水啊。这么说，你对他有好感？怎么说呢，被您看出心思呢也没什么不好意思，我呢确实对他有那么一点点好感，但是最重要的是我对他充满好奇。自相矛盾，前后矛盾。哎呀，这个男女问题嘛，啊，没那么复杂，也用不着自我分析。他呢，没有什么规律，也讲不出什么道理，全凭自我感觉。妈，您太可爱了，这么多年咱们俩从来没交流过这方面的问题，我真的没想到我妈的嘴里还能冒出这么现代的一个词儿啊，感觉都出来了。行了行了行了，快点收拾收拾上班去了。哎呀，上什么班呢，今天礼拜六。礼拜六了，快点跟我说说那个密码男。他是不是在等什么人啊？路虎，小姐，哎，伯伯，这么长时间没联系，怎么想起招呼我来了？记住车牌号码没？正在记。但是我一直觉得呀，我们应该定范长岭。等你什么时候当领导了再发表意见吧。废话。还在那个公司干呢？早不干了。那你现在干什么呢？伯哥，如果有什么忙需要我帮，尽管说。我知道小弟现在不简单了，都开上这么好的车了。我就是一司机，这个是老板的座驾。那你们老板就更不简单了。你这次找我是有什么大事吗？其实也没什么事儿。陆哥，咱这种关系还有什么不能说的？不管是大事、小事、公事、私事，尽管说。要去哪儿啊？这儿，真会找地方。哎，别跟冒了，兜一圈再回来。走。
潘总，啊，我问过了，怎么样？跟以前的人没关系。什么呢？所以我就说嘛，这跟到最后啊，就是一本流水账，几点几分去了哪儿，又见了些什么人。我们连他见了什么人，我们都不知道。你能确定吗？他说帮我查查，看样子不像装的。行，再看看吧。嗯。哎，下车了，下车了。咱们这第几天了？第三天了。第三天了，他怎么每天都来南都宾馆啊？好像都是晚上。是不是有什么人了？你是说那个意思？你看，你看，记录上显示，最近他就没回过家。李大来了，李大来了。哎呀，李大，嗯，你们两个停这车是不是太近了？往那边挪挪，挪到那边那个角去。不是这儿不好，就是那儿不对。来，我看看记录。有什么好看的？啊？这还没交班呢，两个人一组，您上哪送？怎么回事？嗯，吃枪药了你？啊，我这不也是希望你们能够进步快点吗？当然，你们做的已经不错了，但是还需要努力啊。哎，这是在夸咱们吗？这个不好说。这有什么不好说的？这太好说了，这分明就是在夸我们嘛！啊，我都听出来，你还听不出来？欢亮，你这太不应该了。行了行了，你们可以撤了，这就交给我和大黄了。哟，哎，哎呀，哎呦，今天这怎么了？这么开恩啊？哎，撤。我们平时太忙了，根本就没有时间看报纸，还不如让收发室把这些报纸送给夏青呢。是啊，都忙成这样了，哪有时间看？哎，你还真给他送去啊？物尽其用啊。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别激动，我是有李大交派的任务。坐。请进。你这变样了，你是第一个来访者是吗？私人气息有点浓，一点都不像一个领导该待的地方。领导待的地儿应该是什么样啊？至少不应该摆放自己小时候的照片。你小时候啊？嗯，那是我父亲。你爸真帅。拍完这张照片两年以后他就去世了。啊，没事儿。怎么，特意来给我送报纸啊？哦，也不是，就是觉得来你这儿手里应该拿点东西。什么意思啊？到我这儿来还要做一些演示？不演示了，我最讨厌有话不直说。是这样的，李大和霍亮去找了曹明义，从他那儿拿回来一份股东名册，但是上面却没有卢慧君和范长丽的名字。接下来呢？李丹让我来问问你接下来该怎么办。哎，我早上在门口看到他了，他怎么没跟我说呀？你不是不知道，他那点小尴尬现在还在持续呢，没有找到卢慧君的踪迹，又有点吃不准，但是又不想直接问你，所以就让我来了。这就有点过了，怎么能让个人的情绪影响到办案呢？不行，我找他谈。哎哎，你给。
给他点时间，给他点时间。他其实没那么小心眼，就是有点轴。你现在去只会让他更加尴尬，你说呢？不过这事儿啊，早晚得点破，否则的话会影响到以后的工作。我知道，其实我也挺烦他这样的，多大点事儿啊。哦，对了，你刚才说怎么，名册里没有范长立和卢慧君的名字，其他情况你们有了解吗？你们处商讨过吗？大家什么意见？大黄提议应该给曹明义一些提示，让他意识到我们是在调查卢慧君和范长立，这样可以判断曹明义是否有意在隐瞒。嗯，步子有点大了，你的意见呢？我认为应该仔细排查现有股东的真实身份，也许卢和范是以他人的名义在持股，单凭一份名册说明不了什么问题，但是李大觉得这样太费劲，给否了。李大，嗯，怎么样？夏青什么意见？您干嘛要弄得这么鬼鬼祟祟的呀？这点心理素质都没有，你在我这还怎么干呢？我先声明啊，那是最后一次。行行行行，快说吧。哎呀，夏青没有发表什么意见，说要想想，就这样。想想。嗯。你怎么跟他说的？按照你跟我说的跟他说的呀。我把情况跟他简单的介绍了一下，他也问了一下我们开会的这讨论情况，然后就说要想想，就这样。您没有理由生气吧？不是林夕，让你去的目的就是因为你跟他比较熟，嗯，你就应该拿出一副无话不谈的架势，假装随便说说你的想法，然后主要是听听他怎么说。我就不信你怎么就把这个事情搞成这么正式了呢？您是不是还要说我是个废物？哼，起码是出息不大。喂，子明啊，我是夏青，你晚上有时间吗？我请你吃个饭。哦，有些事儿想跟你请教一下。哟，哎，我正要找你呢。找我？嗯。啊，屋里说。哎，来。其实啊，就一句话。晚上有时间吗？你是说今天吗？对，我约了一个朋友吃饭，他是晨报财经版的记者，一直在做调查报道。前一段时间他写了一篇关于南都集团改制的文章，我看了以后挺受启发的，所以想请他吃个饭聊一聊，可能会有收获。哎呀，今天晚上恐怕不行，我得盯手，这种苦差事咱得带头啊。好吧，你们是朋友，在一起吃个饭呢很随意，我在嘛，这味道可能就变了。没问题。哎，还有事吗？啊，有一个建议，希望李处能够斟酌一下。喂，你说。是这样，我看了一下前一个阶段对范长立还有卢慧君的这个调查，
我感觉啊，盯守这个措施在目前这个阶段好像怎么说呢，效率不是很高，而且目的性呢也不是很强，所以我建议能不能暂时的缓一下，我们把精力放在其他地方。嗯，确实我也一直在琢磨在其他方面下点力气，正好你这个建议我赞同。那行，晚上我先跟他聊一下，回头咱们再沟通。好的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好。喂，林希吗？晚上还是你和霍亮的班吧？嗯，好啊，继续啊。我什么时候叫停了？当然继续了，这是命令，盯住。让你选地儿，你选了个自助，想给我省钱啊？要我请你，也选这儿。这怎么吃，通常比吃什么更重要，你说呢？透着一股经济学的味道。这经济学是世俗生活中的一部宝典，之所谓处处皆经济。就拿着自助餐来说吧，最显著的特征是什么？不知道，没研究过。关于吃的制度设计。哎，你对国企改制有研究吗？这个你也感兴趣？我写那篇报道你看了？哪篇啊？就是南都集团改制那篇。没看过，我看的是你让我看的那一篇，关于远水河的。国企改制，哎，这就是你说的要请教我的问题。嗯，那你不是舍近求远吗？这县城的经济学教授，这就在你身边呢。嗨，我们母女两个人如果能谈严肃的问题而不吵架的话，当初我不就考你们系了吗？对对对，这如果太亲密了，反而会造成一种障碍。我好紧张。都忙吧？哎呀，好好好，来来，随意随意啊。我跟踪南都集团改制已经好多年了。一直陆陆续续地发一些报道，但在我看来并不成功。你别听他们自己瞎吹。是什么原因呢？这原因很多也很复杂。哎，你知道吗，这么大体量的国企改制不光是他们自己的事儿，这首先要上面说了算。这里边的细节呢就不必细说了。你可以说它是体制问题，但在我看来更像是人的问题。你好像是有所指吗？如果你肯花点时间，如果你的头脑足够冷静，如果你再拿出点济世精神，你一定会发现在锦山有这么一个人，拿着所谓的经济学理论指点乾坤，实际上是为了他自己的政治前途铺路。你能不能跟我说的清楚一点，你指的是谁？我觉得这个答案应该你自己找出来，我告诉你的也未必客观。好吧，那你就给我一点浅显一点的答案吧。比如说你们的调查通常是怎么进行的？以经济学人的眼光去洞察那些蒙事儿的假说。就这么简单？这可不简单啊。是吗？是，真不错。哎，蓉蓉没来吧？哦，蓉蓉来了，在那边呢。把这个酒给没有的朋友啊。好的，照顾好了啊。嗯。啊，我是带了几个服务员过来帮忙。哦，好好好。哦，对了，来了就大大方方的。我知道。徐立威要问的，
介绍一下。啊，我明白，您放心。今天大哥过生日，这来了不少好朋友，都挺给面子的。是，真不错。张总，张总，哎呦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那越来越年轻了啊！再碰一个，慧君。哎，那小狐狸精是谁呀？姐，今天范总生日，别叫这个劲了。看那骚样，你说这有钱人的聚会什么样啊？妩媚加殷勤，女人不嫌自己漂亮，男人不嫌自己有钱。打个比方，国企改制就像写篇大文章，先要构思，然后再下笔，最后再给读者看它是不是一篇好文章。可现在的问题是，国企改制这篇文章有的在构思阶段就跑偏，写出来是什么样子就可想而知了。还有的是构思挺好，但一下笔就跑题。哎，实在是见不得人呐。是制度设计的问题吗？你别听那些理论家瞎侃，现实中就没有完美的制度，当务之急是人的问题，尤其是那些有权左右这个事情的人。总之一句话，贪心未泯。哎，你是搞反贪的，你应该更清楚，有多少人恰恰就陷在了这个贪字上。你追踪的南都有代表性吗？我认为有。能不能给我一些最直观的了解？啊，我回头给你份东西，你先看看。谢谢。生日快乐！范总，许个愿吧。对呀，对对对，许个愿，许个愿，许个愿，好好好，许个愿。好。蛋糕吧。好嘞。来，马上过来弄蛋糕。慧君，我接个电话啊。服务员，来切蛋糕。来来来来来，来过来。范总，生日快乐！你想干嘛？生意人嘛，当然谈生意了。你找错人了，莫名其妙。徐总，这是我妹妹，叫蓉蓉，在集团的宾馆工作。是吗？徐总好。真漂亮，小脸嫩的都能掐出水来。今年多大了？二十四。和我儿子同岁。是吗？这么巧。蓉蓉，赶紧认干妈。啊，干妈好。哟，那可不敢当。范总，还是那个人，祝我生日快乐，要谈生意。他怎么会知道你过生日呢？怎么，他就在附近吗？范总，你别着急，我让柳刚去看一下。柳刚，我先过去一下。赶紧去别墅周围转一圈，看看有什么可疑的人没有。行，我知道。就是那天说起重启调查的事儿，我觉得李大有点过。你也看出来了？谁看不出来啊？明摆着欺生，一大老爷们儿不应该那样。那你那天怎么不直说呀？我直说，我又不是你，我跟你又不一样。不是，你怎么说话总说半截儿？咱俩怎么不一样了？你说。咱俩本来就不一样，李大对你跟对我那就是不一样。
跟着李大干呢，我是比你多两年，但是李大对下属都一样，都是严厉和关爱，我没少挨的骂。刘追，刘追，有什么情况？我去保安室查过监控了，发现天黑以后有辆车停在那儿，始终没见人出来。要不要找人弄他？就按你说的办，吓唬吓唬去，别弄出事儿。行，您放心，我有分寸，我去了。去吧。你可真够不要脸，偷偷摸摸也就算了，怎么到了你这儿就变成明目张胆了呢？你别这种表情，老范给你脸让你登堂入室，你就得拿出点不要脸的精神来。没出息，你以为你付出的只是床上那一会儿吗？哼，忍着点吧，想要得到不属于你的，就得付出你不愿意付出的，懂吗，孩子？谁呀、啊？南都宾馆，柳蓉蓉。柳蓉蓉，他们是不是要走啊？还在哭呢。哎，范成立，那是范成立吗？哎，是范成立，要不要跟上？跟。够勤快的哈、啊！这准备到哪去标呢？哎，大康，我就知道了哈，你的兵这么勤快，原来是你逼的。哎，大康，平时唱歌吧。你在唱歌呢？哎，有这么一首歌，我们20年前在部队里面唱的这首歌，叫《当当当当当地在等，哒哒哒啦哒地在等地哒，哒噔哒噔哒。哦，这么好的歌我记不到名字了。你是吃饱了撑的？你才撑呢！我看到这我就想起来了啊，他叫。血染的风采，我他妈喂！行了行了，别把什么事都挂在脸上。完了，请你们俩吃饭还不行吗？啊，要不你们俩歇着，我来。
范总，没必要大动干戈吧？你怎么还敢打电话呀？有什么不敢的？生意谈不成，但我的意思得说明白。扯淡！我跟你说，你要再打电话的话，我跟你不客气。您还是客气点的好，搞人都搞不对。人家小两口谈恋爱，招您惹您了，泼人家一车泥汤子。哎，我说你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啊？范总，对我来说，生意和谁做都一样，不是跟您说过吗？就是见个面，一起喝杯茶，看看我手上的东西，您是不是感兴趣？如果您连这个面子都不肯给的话，按我们香港人的说法，就是廉政公署的人就要请您喝咖啡了。范总，没事吧？慕云啊，你也考虑一下，那个人得见一面。又打电话了。哎，他手里有一样东西，我想可能跟五年前的事儿有关。什么东西？哎呀，见了不就清楚了吗？走吧。发生的事谁也不许对外边人说啊！直接立案把他们传来算了，你费那么大劲干嘛呀？就是，再这么盯下去也没意义啊！效率低，受一肚子窝囊气。哼，哎，你们敢肯定他们是冲着你们来的？说话呀！说什么？有什么好说的？还嫌我们不够狼狈啊？啊，有本事你直接问那姓范的去！我就奇了怪了，本来是我们收拾他，现在弄得我们跟做贼的似的，不是冲我们来的，冲谁来的？行，不是，现在是初查，是吧？以不惊动被调查对象为前提。如果昨天晚上发生的事真的是冲着你们来的，那就麻烦了。哎，霍亮，来，这就是我跟你说的那个公司白领。笑里藏刀。这名字也太吓人了吧！这种女孩不能要，这也太多了。什么呀？哎 ，QQ 纯属私人信息，您还是别看了，继续吧。行行，我继续。哎，我说到哪儿了？那就麻烦了。对，麻烦了。哼哼。哎，由于你们跟报了，范长利现在知道反贪局在查他了。不是，哎，李大，当领导没这么批评人的吧？谁跟暴露？我们没跟暴露啊。那这件事情你们怎么解释呢？嗯，你们跟踪范长利、卢慧君被泼了脏水，难道你们没暴露？没暴露。是范长利、卢慧君干的吗？当然不是啦。哎，林夕，你怎么说变就变呢？那不是他们干的事，谁干的呀？你不合逻辑啊！你怎么还不明白意思？领导刚才问的是我们跟暴露了吗？没有。啊。但是是范长利干的呀，重点不是谁干的，重点是谁跟暴露了，不是啊，重点是我们跟没跟暴露，不是，你想想啊，范长利是谁？南都集团的总裁，著名企业家啊，有身份有地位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他知道我们是反贪局的，在跟踪他，他会怎么对待我们？会拿着脏水往我们车上都泼吗？这太小儿科了吧？不是，哎，那晚上的事儿你怎么解释？对，怎么解释？太坏了！当领导没这么戏弄人的吧？嘿嘿，行了行了，既然已经知道了，是不是？范长利，你们还得继续盯着，嗯。
辛苦，辛苦。还盯啊！我敢保证，他出门那一刹那一定是笑容璀璨的，从一开始就憋着坏，明知道答案也不告诉我们，诚心看咱们两个自己捣鼓自己。我是彻底的怵他了。哎，不是你说，他给我们做思想工作，这么绕腾干嘛呀？逼着咱们两个先吃黄连再当哑巴，这。范总来了，范总来了，范总。啊，范总，范总你好。哎，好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，大家好。嗯，您说几句吧。哎，行行行，欢迎你们，欢迎你们啊。哎，这个企业的经营啊，必须考虑当前的环境，不仅仅是国内的经济环境，更要考虑国际市场的大趋势。哎，关于这一点呢，坦白的说，我们还是个学生，有很多功课需要我们去做。哎，刚才有朋友提到关于改制过程中的风险，我想他绝不会因为我们是个学生就把这个风险度降低，恰恰相反，改制的风险是增加了。所以说企业的时候，哎，刘刚在哪呢？企业自身的技术实力之外，现在到展厅了。重要的是如何马上改制过程中可能出现的各种风险。关于这点呢，我们企业管理团队思想上认识非常明确，这也是我们为什么能够在当前条件不利的情况下坚持改制的理由。总而言之啊，我们只有充分地认识到风险的存在，才能有效地提高我们抗击风险的能力。谢谢大家啊，谢谢谢谢。哎，子明。哟，主任，有个事儿，这是南都集团十年成果展的请柬，去看看吧。自己吹嘘自己有啥意思？是这样，景山的重点改制项目已经通过了论证，据说在展览开幕的当天有个启动仪式，值得去看。喂，子明。啊，对呀。啊，好啊，啊，太好了，那我也当一回媒体人士。来来来，喝口水，喝口水，没什么事。李希、霍亮，你们俩明天谁有时间啊？我们的时间攥在李大康手里，没有自主权。哎，你们俩这是怎么了？没事，昨天夜里加班，出了点小意外。出什么意外啊？把自个儿弄成这个样子了。就是那个。车也有点小问题，又去盯手了。嗯，有什么收获吗？这还看不出来啊。那既然这样了，就赶紧回去休息吧。谁敢啊？哎，我这不算是骗人吧？他们俩别吵起来就行了。你觉得会吗？你看不出来啊？夏青明显对李大康盯手这种行为很不满意。早晚得起争执。哎，嗯，进来。李处，昨天晚上我跟那个朋友聊了，怎么样？收获很大吧？还需要做进一步的了解。明天南都集团有一个十周年的成果展，我准备去参观一下，顺便跟你说一声，我想带霍亮去，可以吗？看展览，这跟我们现在的调查有关系吗？不能说绝对有关，但是我觉得对于我们了解南都集团是一个很好的机会。南都改制已经提到日程上来了，很多不确定的因素都跟改制有关，所以我们全面的掌握南都集团的情况，对于我们调查范和卢也是有很大帮助的。可是，我知道，他们都很辛苦。刚才我在办公室里看到了，他们两个人弄了一身的泥。没事，你甭担心他们。我手下的弟兄们都明白一个道理，干反贪的他就是个力气活，坐在办公室里当小白领，这不行。这我就不敢苟同了，干反贪怎么就成了力气活了？
如果按李处您这么说的话，丁守是不是成了我们调查的唯一手段了？您干反贪20多年了，不会只用了这一种手段吧？